看看今天拆点啥，就你了，小马宝莉甜心派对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玩小马宝莉的甜心派对第一弹新月包。这是贴纸，打开来看一下，之前我们玩过叶罗丽的收集贴，来看一下小马宝莉的会是什么样子的呢？这是款式图，魔法贴有16款，友谊贴16款，甜心贴36款，一盒里面是20包。先来拆开一包看看。对了，听说在卡游部落有一个蛋仔的活动，有机会抽取丰厚的萌趣心理。甜心派对邀请函，上面写的是碧琪，应该是找到碧琪的贴纸，然后贴到上面。2张魔法贴，很闪哦。1张友谊贴，紫月、柔柔、云宝。1张甜心贴，还有1张卡片，紫月。我们再来拆一包。这卡片还是不一样的，这是碎龙，每一张都好看。云宝和柔柔的魔法贴，这张应该是月亮公主，紫月和云宝，碧琪和柔柔。今天我们先来拆5包。紫月，这2张卡片还是不一样的，感觉这张应该是比较好一点的，这张应该就是普通的。这张好看，又是紫月，这张很适合做手账。小马宝莉的贴纸还是非常好看的，这些都可以用来做手账。今天我们来用这些贴纸来估几个小马宝莉的徽章。还可以用来贴冰箱，真的很好看。这里还有这么多包，你们想看我把冰箱贴满吗？好了，我们这期视频到这啦，喜欢我的记得点赞哦，拜拜。